弟兄姊妹们，主日平安。这个世界上，人们都觉得永远是一个非常美的词，永远的青春，永远的爱情，永远的邓丽君，永不消失的电波，人们都觉得永远代表了一种我们生命最深处的一种渴望。但是在这个世上所有的经历当中呢，又都不能够满足这种渴望。有一个神学家说得很好，他说，如果你在这个世上所有的经验都不能够满足你内心深处最深的那一个的渴望，那么最合理的解释就是你被造是为了另一个世界，你只有在另一个国度里面才能够找到永远，你只有在另一个国度里面，就是在耶稣基督他永远的恩典，他说我赐永远的生命，以及神与我们那永远的恩典之约里面，你才能够找到满足你内心深处的那最深处的渴望，填满你内心深处最深的那一个的虚空之地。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主耶稣基督，我们感谢你，谢谢你赐下这个欢欣安息之日。我们知道每一个的主日都是天父你自己预备的，所以我们今天的崇拜也是你自己所预备的，我们所有的预备，我们所有的努力，主啊，愿你今天的恩典，你大过这一切的努力，主啊，你来弥补我们一切侍奉的亏欠。天父，愿你在今天上午赐下那出人意外的恩典给我们，出人意外的在你里面的平安，在你里面的欢愉给我们，在你里面的安慰，在你里面的激励给我们。主，求你在今天上午将那永远的爱，将那永远的国度，就是你永远的恩典彰显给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不是活在一个有限的世界，不是活在一个亏损的世界，我们乃是主啊，在今天上午我们对你的崇拜当中，我们能与你至高的神相遇，能与那一切的丰盛都存在我们的主啊，耶稣基督里的这一位宝座上的羔羊相遇。感谢赞美神，祷告奉基督耶稣的名，阿门。我们看到这两节的经文哈，接下来的第三十节说，我与父原为一。在约翰福音的第十章哈，整个的第十章里面，你会看到整个第十章里面耶稣基督用了一个比喻，就是牧羊人的比喻，牧羊人和羊这一个的比喻，在整个第十章里面这样子来用。那他用的这一个比喻呢，非常的切合当时的以色列人他们生存的经验。那我想基督在今天就不会用牧羊人跟羊的比喻我不知道他会用什么了，他一定会切合我们今天的经验。所以他的这一个比喻呢，非常切合当时的以色列人他们的经验他们常常是要来放牧的，你知道雅各啊大卫啊，他们都曾经是好的牧羊人但是呢，耶稣基督在第十章里面对这个比喻的描绘却切合他们的经验，但是呢又超越了他们的经验。他讲到一个好牧人是什么，好牧人跟那个盗贼的区别是什么，盗贼来了不是从门进来，是爬进来，他们是来偷窃的，是来杀害的那好牧人跟雇工也不一样，雇工是拿钱得工价的，所以狼来了他们就跑了。然后耶稣说好牧人跟他们都不一样，那好牧人是怎样的呢？他这样提到三点，这三点都切合呢以色列人的生存经验，但是都超越他们的经验。第一点，他说好牧人认识他的羊。他在第十章的
第三节说，羊听他的声音，他按着名叫自己的羊，把羊领出来。好牧人是按着名啊，我想一般的牧人，或者比如说你家里有，我们家小时候80年代的时候，我记得那个时候家家户户都养鸡啊，就是为了那个多赚一点家用哈、啊。然后过了一年，这个养鸡好像就不行了。然后我们家每周都吃一只鸡，哎呀，那时候我觉得好幸福啊！啊，但是我从来不会给每一只鸡起一只名字的，啊，我还没有爱他们到那么深啊。今天说我今天我要吃小白了，明天要吃小羊了啊。可是主耶稣说，好牧人是按着名字叫他的羊，把羊领出来。他认识他的羊，这一点也很切合这个经验。有人说在中东那个地方，我不知道在内蒙啊是不是这样子的哈。说有一个旅游者到那里去，他不太相信说，牧者都认识自己的羊。他认为羊之所以认识牧羊人，是因为呢牧羊人穿的衣服，所以他就跟那个牧羊人把衣服换了。他说我们俩把衣服换了，你看看人家跟谁走啊。他就把衣服换掉，然后他就叫，可是羊不跟他走。那个牧羊人虽然穿了这个旅行者的衣服，可是他一叫，那个羊就跟他走。那么这个是契合他的一个经验，但是耶稣所讲的呢，又超越这个经验。为什么？因为他在第44节里面说，我是好牧人，我认识我的羊，我的羊也认识我。啊，那牧者都是这样吗？他们有这样的经验，但是他说，正如父认识我，我认识父一样。耶稣基督在这里把这种认识哈，一下子提到了一个超越他们经验的地步，是我认识羊，羊认识我，这种认识是好像父认识我，我认识父一样，好像圣父与圣子互相之间的那种认识，那种生命里面的完全的认识。那不只是一个呢知识上跟信息上，也不只是一个情感跟记忆里面的认识，那是一个生命本质上的一个认识，那是一个只说我与父在创世以前就共享那一个荣耀，我与父原为一的那一个认识。那有没有一个牧人会说他认识那个羊，或者羊认识他到一个地步是他与羊原为一啊？所以这一种的认识呢，又超越了他们的一个经验。我认识我的羊，好像父与我之间的关系一样。那第二一点呢，他说好牧人的标志是他为羊舍命。雇工不会为羊舍命，好牧人为羊舍命。在以色列人的历史上，你会看到曾经也有一些好牧人啊，雅各也是好牧人，大卫也是好牧人，曾经有熊和狮子要来叼羊，大卫就跟他们搏斗，战胜了他们，但是大卫也没有为羊舍过命，雅各也没有为羊舍过命。其实当耶稣用牧羊人和羊的这个比喻的时候，其实对于不信的人来讲，尤其对于今天这个后现代主义哈、这个人本主义的世界来讲，其实这个比喻是有一点让你羞辱的。凭什么我是羊？他用人和羊的比喻哈，在这个比喻里面其实已经包含着一种主权的关系，包含了一种呢牧羊人对羊的这样的一种掌管的关系，意味着一种不对等的关系。其实在今天当你听到这个比喻的时候哈，如果你的心没有被打开，你不会觉得温暖啊、哦，我是羊，我的牧羊人认得我，你会觉得屈辱，你会觉得不对等。但是在这一种看上去不对等的关系，在这一种隐含了牧羊人对羊的那种主权的掌管的关系里面，却有一个颠倒，就是牧羊人为羊舍命。我们可以看一看我们跟人跟宠物的关系，今天人跟宠物的关系好像已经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密切的地步啊，以至于那个很多的人把那个宠物都叫我的儿啊，我的女啊。然后我们也常常看到许多呢
称赞宠物的故事啊，就是那些宠物多么的忠心，对不对？多么忠诚于它的主人，甚至啊，那一只那个忠犬啊，怎样舍命去救它的主人？你们是不是看过很多这样的故事？对，无论是小说、文艺啊，这个电影啊，赞美那个宠物啊，但是我从来没有听见过人为宠物舍命的故事。我们都是赞美宠物的忠心，为什么？因为我是人，他是宠物嘛。可是耶稣基督用了牧羊人和羊的比喻，我们说看上去是一种不对等，但是那一个关系呢，却是一个颠倒，不是在赞美羊要为牧羊人舍命啊，不是赞美这个羊很温顺很忠实啊，他跟着他的主人不会到处乱跑啊，他是说好牧人为羊舍命。在这一种不对等的关系里面，我们的主又用这种不对等的舍己的爱，把这一个不对等的关系又颠倒了过来，显明了他的爱，显明了爱的实质，显明了这种爱是超越我们所能理解的，显明了这种爱是在神与人的关系上面，爱不是从我们这里来的，爱是从神那里来的，爱不是从羊这里来的，爱是从牧羊人那里来的。所以这一种的爱是主权的爱，这一种的爱好像你没有被他感动的时候，你觉得我不要这样的爱啊，这样的爱太霸道了，这样的爱是一种不对等的，是主权的爱啊。但是当你看到了自己羊的那一个地位的时候，那一个迷羊的光景的时候，那一个盲目的羊啊，那一个无知的羊，那一个败坏的羊的那样一个地位的时候，你会为此而感动。第三，他说好牧人啊，从不丢失他的羊，谁也不能从我的手里把他们夺走。这一点也超出他们的经验。当以色列人第一代的听众听到这个话，你猜他们会怎么想？他们说谁也不会丢失，那才怪呢。啊，雅各丢过没有？雅各在拉班的手下丢过好多的羊啊，有野兽来吃了羊吃的，有白天黑夜有人来偷了羊的啊。雅各说凡是偷了的我都拿钱赔你啊。但是雅各说，雅各没办法说，我可以保证一只羊不丢。大卫也丢过羊，没有一个牧羊人会不丢过羊的，只有一位好牧人，只有一位牧人他从不丢失他的羊，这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说谁也不能从我的手里把他们夺走，我的羊听得我的声音，我认识我的羊。这种认识达到生命里面好像父与子的那种完美的关系一样，因为耶稣基督的救赎就是要把我们带到他与父之间的这一种三一，包括圣灵上帝三一上帝的这种生命的团契里面。这种生命的团契就是永远的生命，这种生命的团契就是永远的恩典。所以我们在圣经里面，我们看到真正的永远，我们看见耶稣说我赐他们永生，他们永不灭亡，这是永远的生命。在希伯来书里面说，因为耶稣基督一次献祭，以前的祭司不断的献祭，但是还要献祭，每一年大祭司走进至圣所，第二年还要走进去，但是耶稣基督他一次献祭便叫那得以成圣的人永远完全，便叫那蒙召的人得着所应许的永远的产业。为什么？因为神与我们之间有那一个永远的约。因为先知耶利米说，耶和华向着以色列显现说，我以永远的爱爱你，我以慈爱吸引你。在耶稣基督与我们的关系里面，在这一个灵魂的关系里面，
在一个眼睛看不见的这个国度里面，我们看见永远的恩典，永远的爱，永远的赎罪，永远的完全，永远的产业，永远的生命。这个世界上没有永不消失的颠簸，但是有永不消失的恩典。这个世界上没有永远的青春，没有永远的爱情，没有永远的公司，没有永垂不朽，没有万岁万万岁，但是这个世界上有永远的恩典，是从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那里来。他应许说，我赐给他们永生，他们永不灭亡。所以我们在威斯敏斯特的这一章里面讲到，圣徒永蒙保守，圣徒永不失去他的地位，就是耶稣基督的宝血所换来的那个地位。刚才我们读到罗马书的第八章说，没有什么能够使我们与神的爱隔绝，连我们自己都不可能。那从28节、29节，如果我们加上30节哈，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看到这一个永远的恩典。我们看到三点：第一，为什么我们永不灭亡？第一，因为我们在子的手里，谁也不能从我手上把他们夺走。第二，因为我们在父的手里，谁也不能从我父手里把他们夺走。第三，因为父与子原为一。这三点的保障，因为我们在子的手里，因为我们在耶稣里，如今我们在耶稣里，我们就新造的人，谁也不能把我们从耶稣基督里夺走，没有什么可以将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第二，因为我们在父神永恒的心意里，我们在父的永远的恩典里，父给我们永远的恩典，只在历史上成就，赐给我们永远的生命。而第三一点更特别的是，因为父与子原为一。有一个神学家他描绘，他说这段经文给他好像他描绘一幅的场景啊，他说好像父在永恒当中拣选我们，在永恒当中定义要以永远的爱爱我们，所以在永恒当中父好像用双手捧着把我们交给子，而子用双手捧着把我们接过来。然后这神学家说，如果你从一双手上掉下来，你就一定掉在另一双手上，因为父与子原为一。所以在这个地方主耶稣叫我们看到的是，我们得蒙永远得蒙保守的那一个地位，那一个结局是在于父神他永恒的心意，也在于呢耶稣基督所成就的十字架上的救恩，也在于今天圣灵在我们心中运行的大能。当然在这段经文当中没有提到圣灵，但是实在三一上帝他们的这种合力当中，他们的这一双手的当中将我们保守。我在没有信主的时候看那个是王尔德的那个童话叫乞丐与王子，我信主之后才明白这个故事的意义是什么。你知道在基督教里面对人的一个理解哈，怎么跳过来的？当我们在之前的几周我们讲的人的全然败坏的时候，你说全然败坏的罪人，好，现在是永蒙保守的圣徒，这之间怎么跳过来？全然败坏的罪人到永蒙保守的圣徒中间是什么？唯独恩典。本来我们是乞丐，现在我们是王子，怎么变过来的？这中间是什么？是十字架，唯独基督。所以在那个C.S. 路易斯在他的那个我们看过那个《纳尼亚传奇》里面的第二集哈，就是那个凯斯宾王子啊，
凯斯宾王子里面有一段话，好像很有意思，就是那个阿斯兰，那一个象征着基督的那个狮子啊，犹大的狮子啊，阿斯兰见到那几个小女孩，露西亚还有他四个那个兄妹哈、啊，他们闯进了纳尼亚的世界嘛，然后阿斯兰就对他们说一段话，说你们遇见了亚当先生跟夏娃女士了吗？然后说这可是一件既让人觉得光荣又让人感到羞耻的事，光荣到能使最可怜的乞丐敢于在人前抬起头来，羞耻到足以让世上最权高位重的君王屈身羞耻。你们见到亚当先生跟夏娃女士了吗？人就是这样子的。所以在这里面他讲到人里面本来的那一种尊贵到一个地步，然后人在罪里面的败坏了一种羞耻到一个地步，所以这是基督教的人论啊！你见到亚当跟夏娃了吗？你回去照镜子就见到了啊！你见到了那一种光荣，你见到那一种羞耻，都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而乞丐怎么变成王子呢？我就想了，你知道人靠着他自己的努力，他可以改变很多的事情，即使是你不需要相信上帝，对不对？可不可以白手起家？可不可以从一穷二白到亿万富翁？可以的，甚至可不可以啊，从奴隶到将军？可以的。当陈胜说王侯将相另有种乎，朱元璋就是从乞丐到皇帝嘛。但是你想，只有一件事情，只有一件事情是人无论怎么努力他都改变不了的，他都做不到的，是什么？就是把自己变成一个王子。你可以把自己变成皇帝，但是你不能把自己变成王子。你是王子除非你父亲是君王，你是王子除非你有一位兄长是王子，你就是小王子。人无论怎么努力都不可能使自己成为王子，你可以使自己成为富翁。我们今天讲说，换言之，就像我上次在美国加州一个教会讲到的时候，他们说财主啊进天国很难哈、哦。现在我们这里是那个财主的儿子进天国很难，因为现在到美国来的都是富二代哈、啊。然后就你不可能把自己变成富二代，你知道吗？就是这个意思。你可能成为发家致富的那个人，可是你怎么成为富二代呢？除非你爸爸发家致富。你怎么把自己变成王子呢？除非你的父亲是君王，你的兄长是王子。所以王子这个身份是恩典所赐予的，不是自己努力可以得到的，不是自己努力可以得到的，所以也不是我因着我呢可以施上的。就好像在兵荒马乱的时候，你走到一个城池，在他的城门口，你见到一个大概30多岁的一个男人衣衫褴褛坐在那里织草鞋啊，然后你说哎，你是谁啊？然后他抬起头来对你说，你以为我是卖草鞋的，其实我是一个王子啊，我是中山靖王刘胜之后刘备刘玄德是也。兵荒马乱穷困潦倒不能够夺走一个人的身份，你的软弱啊，你的忧伤，这世上的一切的遭遇可以拿走你外在所有的东西，但是不可能拿走你的身份的，因为这个身份是你的父赏赐给你的。你的这一个身份也只有你的父可以赏赐可以拿走，他若以永远的爱爱你，没有人可以拿得走这个身份。我们可以做一个贫穷的王子，我们可以做一个忧伤的王子，我们可以做一个今天软弱的王子，我们可以做一个今天真的是被这个世界羞辱的王子，甚至我们可以像刘备一样做一个编草鞋的王子。所以耶稣在这里讲，
我赐给他们永生，这是永不灭亡的。我使他们得儿子的名分，这是永不灭亡的。从全然败坏的罪人到永蒙保守的圣徒，唯独在于耶稣基督，唯独在于天父他的恩典，不在于我们的努力。你说这样子会不会让我们在恩典当中堕落呢？有的时候是这样子啦，就像我们说摆在那个图书室里面的资料啊，如果不要钱一会儿就拿完了，如果有个价格的话就几个月都拿不完。为什么？因为人们觉得花钱得到的东西是最珍贵的。我们里面常常有一种很强烈的这种东西，就是第一，我要付出我的努力去得到；第二，我付出努力得到的东西呢是最甘甜的，是最珍贵的。恩典有的时候好像让我们轻看，那就像这是一个挑战。就像我们以前说父母对孩子哈，你是要你的孩子知道说他必须考到90分才能够得你的喜悦呢，还是你让你的孩子知道他无论怎么样做他都是你的孩子，你都永远的爱他，才让他更受激励呢？对很多的父母来讲，我们真的很犹豫啊，我们真的有点不敢了。这在乎你到底要激励他的身体成就，还是要激励他的灵魂。在耶稣基督的里面，他说我赐他们永生。赐他们永生是什么意思？赐他们永生是不是得着天国的门票？是不是意味着高枕无忧？是的，从最终的结局上说，是的，这是一个保障。但是在今生的日子里面，赐给我们永生意味着什么？第一，意味着每一天的饶恕。当耶稣说他要永远爱我，意味着他决定每一天都饶恕我，他决定他的宝血每一天都覆盖我，他决定每一天都被我伤害，他决定每一天都承受我的亏欠和对他的羞辱。所以他说赐他们永生意味着每一天的饶恕。如果有什么样的罪将你与爱你的神隔绝开来，你需要请求神用基督的宝血每一天来饶恕你。永远的恩典意味着我们跟神在今生的关系里面的这一个永远的互动，在这一个互动里面，耶稣基督的宝血是永远的赦罪，而我们需要永远的悔改。第二，意味着属灵的生命，赐我们永生意味着我们好像在约翰福音前面的几章，他耶稣说他是生命的粮，他是世界的光，他是活水的泉源。我们有永恒的属灵的生命，我们不只是有着外在的肉体的生命，我们看上去我们走在大街上真的是扔在街上就不见了，我们并不比其他的人在外貌上更加的突出嘛，但是我们外在看来跟世人真的没有什么差别，但是我们里面有属灵的生命，因为耶稣说我赐他们永生，他们永不灭亡。我们知道我们里面有属灵的生命，这是我们的安慰，这是我们的保障。第三，意味着警醒祷告，忍耐到底。圣徒永蒙保守，就意味着圣徒永远坚忍到底。耶稣基督在另一个地方说，唯有忍耐到底的必然得救。那你说到底是因着我忍耐才能得救呢，还是因着上帝的恩典我才忍耐到底呢？你会看见在人这里好像是一个硬币的反两面，但是在神那里这是永远的恩典，永远的生命。神所保守的真正重生得救的信徒一定可以
在这样的恩典中长进，在这样的恩典中忍耐到底，紧紧等候。而反过来，当耶稣基督来劝勉他的信徒的时候，他对他们说，你们要警醒祷告，以免入了迷惑，你们要忍耐到底，忍耐到底的才能得救。这是同一个的真理，他赐我们永生，我们永不灭亡，意味着天国的门票，意味着永恒的结局。是的，最终来讲是这样子，但是在今生意味着每一天的饶恕、悔改和归正，意味着我里面每一天在恩典中长进的属灵的生命，意味着每一天警醒祷告、忍耐到底圣徒的坚忍不拔。所以就好像我们谈到原罪，在之前我们谈到原罪，你知道在教会史上啊，初代教会的这个所谓柏拉修主义的这个异端，他们不承认人的原罪，他们只承认说我可能有我的本罪，就是我行为里面有罪啊。那这种带出来一种人本主义的东西，就是说如果你承认人有原罪的话，这是一个什么叫原罪啊？我们读到大卫的51篇诗歌，我是在母腹当中出生的，另一个译本里面说是我的在我母亲怀胎的时候就有了罪，另一个译本是说我母亲在怀胎的时候就有了罪。那到底是我有罪还是我母亲有罪？我有罪，我母亲有罪，我母亲的母亲也有罪。他这句话的意思是表明从始祖堕落以来，整个人类都处在罪中。原罪的意思是表明罪不但是你个人跟上帝之间的一个障碍，不但是在你跟上帝之间的这个关系，而且罪是整个人类跟上帝的关系，罪是在整个人类跟上帝之间的一个障碍。因此原罪的概念让你怎么样呢？让你绝望，让你无能为力。如果你认为罪只是我里面做出来的一个行为啊，我真的是犯了罪，我这件事情做得不好，那至少在逻辑上你还有一种盼望，说那我经过我的努力啊，我可以不犯罪吗？至少有一种的可能性嘛。可是当我们说到原罪，这是与生俱来的，这是整个人类在上帝面前的悖逆的时候，你怎么能够救人类呢？你怎么能够连你妈妈生你的时候一起救呢？你怎么可能通过你的努力将那一个在整个人类里面的这一种根深蒂固的罪能够除去呢？所以原罪的概念令人绝望，原罪的概念叫一切的人文主义跟人本主义必须死掉。所以一切的人文主义就不喜欢原罪这个概念，因为原罪让人太羞辱了。你见到亚当先生跟夏娃女士了吗？这一个原罪的概念让他们太羞辱了。所以一个承认有原罪的人，他只可能相信上帝白白恩典的拯救。一个相信上帝白白恩典拯救的人，他一定能够盼望因着耶稣基督知道他有蒙保守，有那一个不失落的地位。因为他从乞丐成为王子，不是靠他自己的努力，这一个的身份乃是约当中的身份，这一个的身份乃是父和子永恒心意里面所赐给我们的身份，这个身份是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我们被收养为神的后世所得到的一个不改变的身份。但是这一个的身份却叫我们警醒，叫我们忍耐，叫我们悔改。前两天是这个教师节，我以前也做过教师，在我的悔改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是我对自己做教师跟做知识分子这个身份的一个悔改。我怎么能够在站在讲台上教那些不是真理，我却以为真理，我也希望他们把它当作真理。我不能够把永远的东西给他们，我不能给他们永远的知识，不能给他们永远的生命，不能给他们永远的爱啊！但是我却好像自己是人类灵魂的工程师。我对这一个身份啊，曾经有过很深的一个反省跟悔改，在我信主的历程里面，有对这个身份的一个悔改。
现在在我们的会众当中也有许多的老师，有小学的老师、中学的老师、大学的老师、儿童主日学的老师，我们还有大学的老师来做儿童主日学老师的。我们的父母们呢、啊、真的是就像刚才说的，如果你花钱呢、啊、你花好几千块钱啊，上万块钱去学，送你的孩子去读书，你紧张的不得了，要开一个家长会，你赶紧请假跑过去。可是教会里面为你的孩子开祷告会，父母你就是不来。其实这一些的老师若不是在基督里，没有弟兄姊妹有责任教导你的孩子，没有弟兄姊妹有责任来照看你的孩子。这一个的照看是耶稣基督的恩所带来的，但是有的时候这样的恩不是叫我们感恩，就是叫我们懈怠，叫我们轻慢，因为我们更在乎我们双手努力所得来的，我们不在乎白白得来的。我前两天看到一个自立的女教师，乡村的一个自立的女教师写的这个教师节的一段祷告，我以这个祷告来作为今天的结束，我把它送给我们当中的所有的老师、所有的家长，也送给我们每一位在自己的职场上面为主来做工的我们的弟兄姊妹。有一个牧师在教会里面讲，其实这是耶稣基督的话，说在我们当中必有在末日灭亡的。耶稣基督说，我的羊认得我的声音，他对着那些法利赛人说，你们不相信我是因为你们不是我的羊。我们当为着我们当中，我们当为着这可怕的结局一起痛哭，一起警醒祷告，上帝会将那永蒙保守、那一个永不改变的爱和我们在基督里的地位赐给我们。但是基督用他的道不断的挑战你，你是真的在基督里吗？你是真的顺服吗？你是真的信靠吗？你是真的因着这白白的恩典而在地上活出敬虔殷勤的生活吗？我来读这一段，这一个自立的一个女教师叫做米斯特纳尔的一段祷告。毁人不倦的主啊，请原谅我从事教育，原谅我借用了教师的称号，因为这称号你在人间曾经用过。请赐给我爱，让我把它全部倾注在我的学校，连生活中最炙热的美也一刻不能夺去我对学校的情谊。伟大的导师，请让我的热情经久不衰，让我的绝望成为过眼云烟。矫枉过正这种不纯的愿望仍然搅乱我的心灵，受到伤害时我仍会产生悲乐的不满的心情，这一切请你从我身上消除。请让我不要为了学生懵懂或者前学后忘而伤心痛苦，让我比做母亲的更为慈爱，像母亲一样爱护那些不是我亲生的孩子，把笼罩在你身边的赤脚孩子们头上的光辉带给我的平民的学校。尽管我是个穷困的女人，无依无靠，请让我坚强起来，让我藐视一切不纯的权利，藐视除了你的意志以外的对我生活的一切压力。主耶稣，我的恩友，请陪伴我，支持我。有许多时候除了你以外谁都不在我身边，我的教诲越是纯洁，我的真理越是执念，世俗的人越是不跟我在一起。你最了解孤苦无告的人，那时候请你把我紧拥在你的胸前，我从你的眼里看到甜美的赞许，我就心满意足，别无他求。请给我质朴，请给我深度，请让我每天教学时避免平淡繁琐，让我每天昂起头来到学校去，把心灵的创伤忘掉，让我工作时抛开个人物质的追求和庸俗的烦恼。
请让我的手在惩罚的时候变得轻纤，在爱抚的时候更加温柔。别斥责我，因为我爱之深才责之严。请让我的用砖土筑成的学校有崇高的精神，让我热烈的火焰去温暖他们寒酸的门廊和简陋的教室。请让我遵循你的旨意，使它比富有的学校更为富丽堂皇。最后，请你从韦拉斯开兹的画布，这是一位西班牙的画家画了耶稣的像，请你从韦拉斯开兹的画布上抬起苍白的面庞，提醒我在这世上教学、工作和热爱，就是在你里面两肋带着朗奇罗斯的毛伤。朗奇罗斯就是在十字架上用长矛猛刺耶稣基督的那位罗马的士兵，就是在你里面两肋带着朗奇罗斯的毛伤，直到生命的最后一息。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谢谢你赐我们永远的生命，谢谢你收养我们为神的儿女，谢谢你应许说我们永不失丧，谢谢你的安慰，谢谢你每一天的饶恕，谢谢你宝血的能力，谢谢你圣灵在我们心中的运行，谢谢你在天上每一天为我们代求。天父，我们知道我们在你的恩典里面有这样美好的地位，我们知道我们活在这个世上，但是我们有属天的生命，我们有属天的盼望。求主帮助我们，把我们的眼光提升，让我们看见你永恒的国度，看见你所创造的穹苍，看见那灵魂的主啊那浩瀚。天父，叫我们为着永生来活，就是你所赐给我们的永生而活，就是你允许我们永不会灭亡，没有谁可以将我们从这样永远的生命当中夺走的这样的永生来活，叫我们配得上这样的恩典。请给我们有这样子的警醒，有这样的殷勤，有这样每一天的忍耐，有每一天这样的刚强。天父，求你使我们在我们每个人自己不同的职分上面，主啊，做你美好的见证。主啊，在每一天的工作里面，我们不是在堆积这个世上所谓我们堆积的那外在的一切，叫我们随时提醒我们，我们乃是尊贵的王子。天父，叫我们因着这个身份而喜悦，胜过为我们双手所赚取的那一切而喜悦，叫我们为着你白白赐给我们的而喜悦，胜过我们双手努力所挣来的那一切而喜悦。天父，叫我们真的是到你的面前，我们说主啊，感谢你，我们永远在你的怀抱里。主啊，求你帮助我们，和叫我们的行为与我们所蒙的恩相称，叫我们随时听见你的声音，听见你的话语，知道我们就是你的羊。天父与我们同在，求你把这样的心放在每一个弟兄姊妹和听到的人的心里面。你说凡属于你的羊必能听见你的声音。感谢赞美主，祷告奉基督耶稣的名。阿们。